vitamin D 的这重要性已经确定，这是 no question about。问题是偌济，这 vitamin D 的作用吼，第帮助若无 D，calcium 会吸收袂好势。第二 ，D 若欠的时阵，骨质，唔是讲惊咱疏松尔，疏松是骨的质抑个 maintain 自己量减少，量叫做我度 sustain， 我度 support， 迄个骨的构造，就一直会变，但是质抑个还好，无变。你 vitamin D 若无够的时阵吼，我是叫 balance 会好，骨的质变做嫩去。囡仔吼，囡仔若无红眼若生出来无 vitamin D 的时阵，伊们叫做 rickets 嫩骨啦，吼，囡仔袂大汉，骨无直接骨帮助骨的形成，也是讲吸收骨的质的改进，这是经几十当然 recognize， 但是最近10当来吼，你我一篇文章 after the other， 你唔是讲惊啊 important for bone health， 你 beyond bone health。一个D 会当增加咱免行的人，欠 D 的人，电脑泡面会当 help prevent cancer of breast, colon, and prostate. D 会当 help prevention heart attack, diabetes, dementia. 时代 almost good for everything。即嘛你这问题就是讲，所以因为安尼吼，即嘛这议论纷纷，伫这你若讲叫 original， 这 institute IOM 吼 ，Institute of Medicine 就是 recommend 是迄D 是继续少量来，但是我即摆在甲你讲，综合一切这个 information 吼 ，D 若更年期以后吼 ，keep 1000 units a day。吼，你会当食到4000 unit safe 已经无问题，但是无需要 keep 1000，安尼 winter time 甲食2000啦。我想我这个结论吼是安尼去看真济这个结果吼，结论讲到这个程度来到底吼，我想我紧，这差不多60%、70%人拢 insufficient， 不足。即摆争论就是讲 ，what is the optimal dosage？ 即摆还无一个结论啦。但是我 put everything together， 我讲咱年纪到这个年，一个白天一个明天你是先拢总啦。你若我都，你若有在上我的 vitamin 是，你若用上，你就食较济1500，还是2000，安尼都较无问题。钙质更年期以外，伊食500，正常是应该比30较悬，30那个可能咯。这个vitamin D level 正常。你若对20到30是 insufficient， 无够也不足。你若比20较低时阵叫做 deficiency， 缺乏。咱食目标那个黑差不多30到35就好啦。无需要甲用甲伤悬，无需要甲食起个伤悬。第一个就是上济咱些 vitamin 食了甲着吼，有伊维他命做补充款，所以阮是拢 recommend 暗暝拢食哦，是对鱼啊，D2 是对 plant， 现在到时候前2年前是讲我紧，你拢 D2 拢无紧，到现在为止是 recommend D3， 咱有这个 idea， 讲 bone health 新款，明白我的情形是啥物问题？即帮迄水对阮 where do I stand？ 但明白了后，咱来一个计划讲要安怎来 maintain。上好紧就是讲，咱本身以外，对咱的囡仔，对咱的即个孙，伊在发育的时间过程的中间，然后适当的即个知识的时候，因为讲的 health 会讲到较无问题啦。个个就是治疗，即治疗较 special， 伊即个是 long bone fracture，long bone fracture。你治疗我小可 first line， 结果真好，从你食到到底bone mineral density 增加，fracture rate 减少。但是问题是，你若超过继续吃，即类的药啊吼，比如讲 Fosamax、Actonel，
模拟吧，这拢是属于这个药啊。这药啊，若超过6档7档的时阵，问题就来啊。什么？jawbone necrosis， 这牙周泵会烂去，这烂去治了袂好呢。这一直 necrosis 无啊，因为这个药啊吼 suppress osteoclast。osteoclast 要将歹的泵给吸收掉、甲摕掉啊，甲摕掉，你甲伊 suppress 伊 action， 袂互泵安尼吸收，但是伊这歹的泵拢留伫遐，就袂起来。所以就是讲，你咧食我怎么这类的人，第一，你爱有经期的dental check up， 去找齿科医生。齿科医生来讲，你有咧发炎无？喙齿的问题，停起来，停药啊，停到好了才。像骨咧发炎的时阵，就唔通食这药啊，啊若无会引起这病。抑个一个副作用，食遐上久的是副作用就是讲 long bone fracture。迄时阵这是 bisphosphonate， 这 bisphosphonate， 这主要我怎么？这就是属于些 pyrophosphate。pyrophosphate 应该是一款的，这矿物质，但是 cement。你加入到入去泵呢，咱入去泵呢，也有个负荷，会密度增加，佫互伊较袂长去。但是你知影讲，咱知影讲，咱骨我咧讲吼，骨是安会长去，就是讲你无弹性，你硬边边的骨嘛是足脆，你惊若讲密度增加，那不然啦，你都要有那弹性。你食伤久吼，骨质虽讲有增加，扭变性啊，但是你的骨的 quality 无得较好。用切，所以安尼去impac拍，所以即摆有一个食即类的人，莫超过5档6档。了后，佫一个药啊，即每一个药啊，拢会当来补充即缺点，佫会当继续。因为你药啊若无食的时阵，迄本质就开始时速下。你 cancer 的人吼，爱做即款的 bisphosphonate。迄就是 intravenous， 啥？cancer 人吼，伊个 cancer 转移去骨，是钙质增加的时阵，靠这 intravenous 做炮，能将迄钙质甲减少，但 slow down the bone metastasis lesion。我都每6礼拜都去做一摆，阮咧即摆忽然间一个 Dr. Ruggiero， 因这 Long Island Jewish， 伊讲嘿，我来逐摆要看这喙齿牙齿安尼烂去的人吼。牙周骨烂去的人，那遐这拢是 cancer 治疗的啦，爱同去研究。我当时就是甲这做这个关系，这类就是咱这个 bisphosphonate。咱普通咧 bisphosphonate 咧是食，但是这是用做的。6礼拜做一摆，6礼拜做一摆。咱即摆嘛有这个有的人即食了到地方，胃较袂堪的，因为这个药吼会足刺激就医生的情况。卫生健康所以你来乡下人拢爱关注，而且吼，你食了后，你唔通倒咧，你都爱坐咧 ，right position 莫互这卫生会倒转来，会吸收 burn 这esophagus 第二，你啉足侪水，你唔通互迄个药啊，药当食，对对，甲你 burn 所以即款会安怎会注意？但是。到迄个时阵，伊报告出来是已经食10几档的即个药啊，真少看到牙周毛病咧。所以伊即个报告出来时，咱开始找，开始讲，叫患者讲，牙周，我就开始注意讲患者来讲看的时候，牙周甲看卖。
影响即个咱的 immunity 一个关系，因为即用了较后吼，伊 infection 的率会增加，鸟到感染啊，或是讲生即个 yeast infection 的率会增加，啊但是即摆用了到3、4天安尼，世上真少，啊？要注射呀？嘿，6个月注一摆。对，我就听讲6个月注一摆吼。但是主要是讲咱即摆无论什么款的药我咧食的时，拢否认钙质甲 D 是起码，迄是 base， 你若无迄个时，你惊这无哪无效的。哦，所以这就是要治疗了吼。所以这个迄个患者吼，要治疗是，就要去倒一科。阮就讲有哪咧治疗啦吼。rheumatologist 风湿科风湿药，风湿科。你就找伊落。骨科医生来治疗，骨伤科。这个骨科吼，骨科是不伊咧食一个叫做 Avista 这个 general name 是 Raloxifene， 这 Raloxifene 甲 Tamoxifen 吼是同类，这 Tamoxifen 是这个，英文叫做 SERM， 叫做 SERM 吼，而且是这个 estrogen receptor modified， 伊这个足深色，是讲这个药啊吼，Tamoxifen是咧用伫这治疗 breast cancer， 这 breast cancer。伊即个特色就是讲，伊即个药啊吼，有对即个 breast 有 anti-cancer 的即个内容，对 bone 有 pro 即个 estrogen 起嚟而且就是将即个 receptor 个 modify， 互即个 nature 改变。咱普通对 estrogen 治疗上惊是惊 cancer， 哦，惊 cancer。所以即摆用 estrogen 治疗，osteoporosis 真少啊，有啦，有足用少量吼，真不得已的时阵，真个症状，普通咱治疗症状。啊，若讲你若 osteoporosis， 真少医生讲好，我用 estrogen 甲你治疗你的 osteoporosis。我有看医生你用 testosterone 甲你治疗即个 osteoporosis， 吼，但是无看 estrogen， 因为 estrogen 这比较无好啦。安尼伊即摆去食了。无，即摆即 SERM has been used to treat 即个 osteoporosis， 即个 action 是会当减即个 bone mass 的 action 是 slow than estrogen， 但是 work。你若讲其他药啊袂当食，无爱食是，永远是 work。这甲这足相像的，这到这 calcitonin， 不能讲 calcitonin 这吼，这 calcitonin 即马伫临床上，伊会当用是注射啊，自健康对 nasal spray， 这个药啊，有哪help osteoporosis， 伊较无啥物大的问题，但是 action 较慢，会 help， 但是你食这个人吼，爱注意 clots， 你发生这个 clot formation 的这个 risk 吼，甲这 estrogen 相像，所以是爱注意。Fortel 这属于Fortel， 其他这药啊，拢属于些 anti-resorptive， 吼，讲对 osteoclast 该压制，有吸收细胞来压制，互伊 bone 的这 absorption 减少，啊，会 osteoclast 的 function 继续，安尼其实无好。但是这个 parathyroid hormone 你讲 Fortel 是属于这类的药啊。就是 anabolic agent， 能刺激这 osteoblast 作用，有形成的这放纵增加。哦。这 risk 是真少，为 report 讲引起 osteosarcoma bone 的 tumor， 哦，会增加，但是 briefly 看真少。我你讲，这 hospital surgery 就上车。我的迄个包的讲要甲治那个。我想迄是较麻烦是治一摆。我想吼，我想我迄，因为吼，因为我是讲I feel more comfortable， 较麻烦是治一针啦。吼，你讲一针每6个月是其中一次吼。副作用。就副作用就是 limit， 但无人拢 take it without problem。
较贵，但是你糖尿病人真侪老板咧，只1针啊1针以上饮水咧做吼，你著莫甲想我遐复杂吼，因为即个泵，这是底就是 very solid，very solid， 哦，这是对即个医生的方面啊，头啊，伊对个路出来，啊，这已经足久个药啊，啊，引起即个我小三讲的即个机会无济啦，有免术，伊一定爱免术，哦，但是无啥迄落，啊2档尔，啊1好呢，无免术就对了。咱即摆年纪大的时候，慢慢啊肌肉萎缩，啊无力，吼，啊种运动会到地有当时啊，多吼，但是无底的是哪？讲你无运动的时阵，佫较害，甚至讲你即摆你 fracture 啦吼，你 cast， 还是讲医生讲叫伊 rest， 迄个中间你嘛是因为退，你嘛是爱做个保健的治疗。啊，你若会当会当做，你就开始尽量爱振动，就是讲你振动落到就无论你身躯偌尔歹，你肌肉偌尔无力，你运动落到就我咧讲weight bearing 的 exercise， 拢会互肌肉较用起来，因迄个bulk 增加，甲痛增加，所以我想即个咱爱，我想我这想是迄底就是练技的吼。问题是咱若无运动的时阵，你无讲我运动啊诚好哦，啊，for some reason 我过去2档我无运动，你若无运动的时候，可能真无慢慢会。